哇，这条大！现在简单来钓一下这个漂流钓，拿出我们的3.9米浮篓竿。本来想在这里尝试漂流钓能上什么鱼，有时爆货的节奏说来就来。这漂已经组装好了，3克的溪流漂，拿出一枚已经绑好的线组，然后快速的上去。OK， 这就完成了线组的一个组装。这地方以前钓过，各种鱼都有。好，抛下去，看一下这里的水深如何。打了一点老坛五谷杂粮。如果你以为我要开启爆连模式时，结果却是这样的。哦，毛的条蓝。直到一个小男孩的出现。在那里钓了个8斤的鲤鱼起来就。8斤的鲤鱼。对呀。你用什么钓啊？用那个老玉米。老玉米就是老坛玉米咯。对的，就是这个老坛玉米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去干它。出发神秘钓点，跟着小男孩走街串巷，来到一处水闸口外围。哦，在这里，这里都没有位置了哇！把钓友赶走后，我拿出了老坛玉米挂钩。真的，他之前呢，那个哇，中鱼！哇，大鲤鱼！这鱼情不得了。现在接人家的窝，这个口很好。直接用 full 干档抛漂流线组，这里回弯不走水，深度接近3米。好，逗一下，再逗一下，用溪流漂来逗钓鲤鱼，用老坛玉米，只要窝子有鲤鱼就能钓到。浮漂逗了一下就往下沉，提竿即中鱼，第一竿下去就有。久违的连竿爆货模式即将开始。哎，这是红眼啊，红眼。你看，用老坛钓到一条红眼，老坛逗钓，溪流漂逗钓。看老坛玉米，什么鱼都能钓。溪流漂给口基本是黑漂，注意看漂。哇，不要卡在那里了，卡在那里。哇，没多大，我这个线可能磨伤了。你还松线干什么？不拉不过来啊，不松线。小鱼一条，进去。好，可以。手竿大哥也中一尾，钓到一条，这条可以哦。注意看漂。我是自己装在那里面的，它不会走位吗？哇，有一条。在那里面不会走位吗 ？OK， 喂，它会长虫子。这一条，在里面不会。嘿嘿，又是鲤鱼，这里面是鲤鱼窝。这条竿我也上回去算了，我操！嘿嘿，还要不能动啊？这个1斤多的鲤鱼好有劲。哦，过来吧。对，把它放在这里。OK， 来，吃的很漂亮。OK， 把它放进去。这个鲤鱼就是要逗，你逗它就吃。就是刚才那个钓友打了一大包进去，一大包的老坛玉米。如果你不逗的话，看不到你的钩饵。哎，又来了！哇，跑了！太快了，这个鱼形。这个。对，烤一颗小一点的，不要挡嘴。这个应该要用一个9号的海西才对，海西用错了。结果你这个是……哦，再来，太快了，这个鱼一下就来了。逗一下，逗一下，这鱼一定要逗，沉下去用。来了，这条小鲤，哎。小拐子，小拐子，玉米还在，玉米还在，吃进去。这鱼口没有那么密了，打点窝，打一小把，打小把窝，来了，
小鲤鱼，来了来，来了，真的都在那里，哇，红眼，哈哈，成功拍到那一口，非常的漂亮。小的，有大鱼，又是那种荷花鲤，玉米还在，我的細條。你看今天，你看我和阿叔两个人，我和阿叔两个人钓。浮漂颤抖也是口。哇，这条大，这条大，哇，原来是大鱼在顶着吃。湖芒，湖芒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哎，哇，这条够劲，这条够劲，哎，这条应该不是鲤鱼，哦，是鲤鱼，唔使，呢條嘢斤零，係，冇，就兩斤零。哇，这条生蚝，给鱼做核酸。这条可以，这条够劲，哎，不要去那里，又是鲤鱼，哎，这条荷花鲤大一点，这条大的，这个大的，我操，还要进去，还要进去。哇，要了，哇，应该不会挂到吧？出来了，哇，就在那里面，对，特别你这个还有个放线的，哎，这个是正宗鲤鱼，哈哈，漂亮，这2斤多，伸头了，我操！又吃进去了，嘴巴都掉烂了，我操！钩子都不知道去哪了。哈哈，在里面，来，走哦！跑鱼也过瘾，拍大腿的感觉，再加钓友欢呼声才是钓鱼标配。哇，好大条啊！好，这条大，哇！啊！拖着跑。中。好，这条跑不了了，这条小一点。收竿鱼。喂，来给你溜一下，最后收竿鱼给小朋友溜。我也搞一条。啊，可以了，收到那里可以了。等一下再收那个漂会断就行了啊。放一点线才拉得过来。对，就这样。啊，这个鱼都全部，哇，这个箱你看这个箱都满了，这个箱都满了。今天大丰收，2个小时的收获。这个位置这个闸口虽然垃圾多了一点，但是鱼情很好啊。用的都是老坛玉米，哎，我的老坛玉米呢？它用的就是这个老坛玉米。这个是五谷杂粮，对，五谷杂粮。